猫头鹰从北海钻井平台获救并放归野外。一只疲惫的短耳鸮意外降落在北海石油平台，在工人的暖心救助下重返蓝天。这场跨越风暴的救援让幸运成为它生存的关键。一只精疲力竭的雌性短耳鸮在距离舍德兰群岛180英里的 Noble Patriot 平台上被发现。海上工人萨姆克罗多次尝试后，成功抓住这只猫头鹰，用盒子和生鸡肉临时安置它，直到直升机将其送往舍德兰群岛。希尔斯威克野生动物保护区称，猫头鹰因风暴艾米偏离航线，被发现时相当瘦弱。经检查无恙后，它被交给鸟类学家菲尔哈里斯调养。哈里斯解释，迁徙鸟类常因北海平台灯光误作休息点，但多数因力竭而无法存活。它非常幸运，被喂食几天后体重明显增加，仅3天照料，这只小超级明星便恢复健康，于周一放归野外。克罗感慨，故事的结局非常好。风暴中，阵风时速近100英里，而这只猫头鹰的生机始于一次偶然的相遇。